破读学台语，甲脚的动作相关的克漏字第6集291条。脚挎伫桌顶较轻松，就是脚搁在桌上会较轻松下面有4字要来选第一字读做掛嘛会使读做跨第二读做跨嘛会使读做課第三字讀做khuè甲客甲價的價攏會使。第四字讀做客批的客。292條，你的腳莫揢踮桌仔頂就是你的腳別放在桌上下面有4字聽選。第一字這字叫做同款是課甲迄落跨第二拄仔講過價啦客啦第三字這字叫做工課的課第四字客藥的客。293條，藥氣有咧行就是藥效在運作下面有4字通選。咱第一字這字叫做行，行路行是同音啦行是啥物意思？行就是講迄台的外緣啦，也是講菜籃的耳攏叫做行第二字嘛就是行第三字這字讀做鏡鏡嘛東鏡啥物鏡目鏡迄個鏡。第四字讀做囝因囝的囝294條，hâng-hâng出狀元就是hâng-hâng出狀元嘛好，咱下面有4字聽選。第一字這字讀做行，導航的航嘛會使讀做港。第二字這字讀做航。第三字這字讀做航，航空公司的航。第四字這字讀做航逐項一項兩項的項。295條，pháinn-lâng搞hīng就是壞人心眼特別多下面有4字聽選。第一字這字叫做升天性的性啦第二叫做hīng拄仔嘛聽講學做行嘛這邊講學做hīng品行的行第三字這字幸福的幸。第四字這字是幸福的幸好，感謝大家收聽